我是刚刚列车的那2011年1月19号，10:57。交汇彩电自强号5899。我猜一下，307次跟308次哦。所以该等彩电开吧，5万块收到再。我讲不清。又有了。啊，对对，我忘记了。12:57，什么5899次哦，红娘发车，就南回线还有台东。还有台东的蓝皮解忧号，刚才就是啊，又淡蓝色彩电筒加适量面子的蓝皮解忧号，谢谢各位。